13岁的少女其实很会念书哦，是国中资优生。那当初妈妈为了生下她非常不容易，靠着试管才受孕的。但是很可惜哦，因为后来老公外遇了，所以她是独自单亲妈妈抚养女儿长大。曾经还问过女儿说，你没有看过爸爸会不会很委屈啊？当时这个少女还很懂事说，不会啊，当你的女儿很好命。但没有想到一场车祸，母女天人永隔。今天检察官到殡仪馆相验，少女的阿姨一度情绪失控，去暴打当时跪在地上道歉的驾驶。继续带您关心的是润影的诈贷案，现在越滚越大。福茂兴业公司副总黄明堂涉嫌跟润影假交易，遭到约谈声押。但是越查这案子就越离奇，潜逃出境的润影董娘王英芝已经年过60了，但是呢，她却靠着 LINE 周旋在银行高层之间，甚至还说出哦，往生之后呢，我会把所有的财产都捐出来奉献给社会。但其实拢是假。那实际上呢，她跟先生早就潜逃出境被通缉。被抛下的女儿更是惨遭收押，甚至传出有一名涉案的女嫌犯，她开庭痛哭，因为她没有钱买卫生纸，在看守所里面上厕所完全无纸可用。那润影的负责人王英芝到底是如何去收买这些银行高层呢？根据了解哦，他每年三节都会送高档的水果礼盒，然后呢是请水果行业者把现金直接放在礼盒里面，金额10000到10万元不等。那现在这个业者当然也就被认为是不是白手套帮忙行贿呢？这个老板娘现在出面喊冤，说自己也是受害者，因为王英芝还欠她500多万。而郭台铭的粉丝老虎军团现在做了一份黑名单，这个黑名单呢罗列了10名蓝营的立委，然后呢就说要把他们全部下架。那这前3名呢包括孙大千、沈智慧、陈学圣。现在这些立委啊赶快出来，希望可以平息他们的怒火。因为呢虽然现在郭台铭没有要选总统，可是呢在区域立委的选战依然是非常有影响力的。立委们害怕如果选错边，恐怕就会害自己翻船。韩国瑜在宣布参选总统之后，不断抛出许多政见，包括他说删掉的这个年金必须要恢复，还有呢课纲也要通通改回来。但是现在也引来批评，是不是就是为了迎合以退休军公教为主的支持者，为反对而反对呢？还是逢迎必反？今天 KPO 热搜大头条带您来关注，韩国瑜已经正式请假要参选总统，目前高雄所有的市政都是由副市长叶匡时来代理。不过第一天代理职务哦，他却在脸书上开炮骂好多人哦，说呢因为行程不公开，有媒体质疑他整天都在睡觉，他怒呛媒体，怒呛名嘴，说这些人为了黑韩竟然可以感到如此的卑贱，他觉得很悲哀。那说到了黑韩，国民党中央考纪会则是决定要开除草鞋联盟发起人李正浩以及资深媒体人郑佩芬的党籍。李正浩呢，过去曾经讽刺说国民党现在已经变成国语党，而郑佩芬同样常常上政论节目发表一些对党不好的言论，所以现在一律开闸。韩国瑜则是提出未来如果到小琉球去玩应该要收取入岛费。好，那这部分呢就有机会可以行销渔获接订单。但是民进党的议员质疑，当初你在高雄开的那些承诺，开的巴拉票都没有实现，现在又再一次吗？好，那再来看看的是香港民主派人士则是遭到流血暴力攻击。这一位是民政的召集人陈子杰，昨天晚间在街头遇袭，他在旺角突然就遭到6-7个人拿着铁锤去伏击他，当场他是倒在地上血流如注。而士林夜市常常传出有一些天价水果坑杀游客，又有网友投诉咯，说他在夜市买了2盘骰子牛，结账的时候600块，他真的是傻眼了。但是这个高价难道是他假币不宰币给吗？网友就说除非这是和牛，要不然真的是妖兽贵。好，本日精选新闻带您关注总统选战倒数86天，国民党总统候选人韩国瑜到现在竞选总部的主委还没有找到人，传出党主席吴敦义已经婉拒了。那对此有前蓝营立委杨丽环，他看不下去，发文批评国民党好废哦，堂堂一个大党怎么可以把总统的局从稳赢玩到赌到输呢？那接下来我们就来看看到底现在这个总部主委要由谁来当呢？好，因为传出哦吴敦义不肯接嘛，有人就觉得说哎，这个场景似曾相识，因为过去呢
2015年的时候哦，换住风波还记得吧？那时候呢，两个人的民调大概都在25%上下。然后呢，当时要找王清平当主委，王清平也拒绝了。现在找吴敦义，吴敦义也拒绝了。这个窘境几乎是雷同的。现在传出哦，可能有救星出现。这个救星是谁？前内政部长李鸿源。但是李鸿源真的会去当他的副手吗？传出本人已经否认了。大巨蛋案今天在开都市设计审议委员会，来了里长来呛虾。因为上一次开会的时候呢，就有宣布嘛，大巨蛋已经通过了防灾的电脑模拟。那么里长就认为说，这根本就是强度关山，程序有瑕疵。台北市长柯文哲被问到这个问题，他说一切都交给专业。不过议员王世坚又来了，他马上又批柯文哲说他的政治人格已经破产。投资最怕踩到雷，我们来看看，根据实价最新揭露，师大夜市商圈有一间巷弄里的店面，屋主在2017年是用5000万买进来，今年8月卖出的时候是以4000万价格卖出，等于他持有2年，转手却赔了1000万，这价格几乎可以在台北市买个小套房了。士林夜市两份骰子牛要卖600块，老板亲自说分明。外送平台的外送员真的要保险呢，因为你看看他们叫使命必达哦，尽管冒着生命危险也要把餐送到客人手上。当时呢，有一名外送员哦，他要送餐的时候发现当时员警准备攻坚那一户，那他就不知所措啦，赶快打电话回报给平台，公司却跟他说，哎，你再等一下好了。但是这时候员警已经开枪了，那外送员又再次的跟公司讲，公司还是叫他再等一下。现在网友就大骂，客服你自己来送。晶圆代工龙头台积电今天召开法说会，宣布亮眼成绩，而且他们非常乐观看待第四季。成绩有多好呢？ Q3 合并营收来到2930亿台币，年增率高达12%。但今天总裁魏哲嘉也透露一个讯息，说长期负责与法人沟通的企业讯息处长孙佑文今年底就要退休，让在场法人非常意外。Third quarter revenue increased 21.6% quarter over quarter to 293 billion NT。台积电法说会登场，公布亮丽成绩。第三季合并营收来到约2930.5亿台币，年增12.6%，创下单季历史新高。EPS 更来到3.9元。Moving into fourth quarter this year, we expect.Demand from both smartphone and high-performance computing related applications will continue to increase thanks to our industry-leading 7-nanometer technology. 归功于领先业界的7-nanometer 制程，但对于股价低调不谈。17号股价收在293.5元，市值破7.61兆，直追三星，挤进全球前25大企业，未来渴望登上300俱乐部。无论股价、营收，在创办人张忠谋交棒后都创下新高，其实早有端倪。其实我是台积电已经交出去了，而且我认为，他们这个我交棒交给两位了，深信他们会把台积电再带上高峰，就是台积电的口号嘛，我爱台积。张忠谋在4月高喊再创奇迹，8月更进一步解密台积电获利的3大秘诀，包含技术领先、7-nanometer量产速度史上最快、5-nanometer准备生产、3-nanometer研发阶段，台积制造也很强，晶圆代工属于领导地位，不与客户竞争，未来也积极布局5G 市场。公司乐观看待 Q4 展望，预计合并营收上看102到103亿美元。张全主持方向台北报道。等一下继续带您来关注香港立法会今天再度开议，但是呢，林郑还是没有办法好好的报告，因为泛民派的议员要他下台。等一下来看这场乱象。香港立法会复会第二天，但是场面依旧火爆。
特首林郑月娥一大早接受议员问答时，再度被数十位的泛民派议员轮番抵制，大家在场高喊反送中口号，要求他下台。那么香港现在民怨沸腾，不过中国还是再度透过官媒来放话，说香港就是中国的香港，企图想干涉香港的那些外国势力不要再痴心妄想。知识小学堂，我们要带您来看看美中贸易战上周在华府展开新一轮谈判，那看似好像双方达成了初步的协议，川普也这样说，说中国开始要来跟我们买农产品了，农民们赶快去买新的工具吧。但是是不是还有变数呢？因为呢，川普有说在下个月他要去智利参加 APEC 会议嘛，亚太经合会，在跟习近平见面之前他不会签下任何的协议。好，那跟习近平见面还有一个月的时间，所以这一个月什么事情都可能发生。那再来还有一个部分，之前香港人权与民主法案不是已经通过参议会通过众议会了吗？众议院，但现在呢还要送到参议院去审嘛。好，可是呢在这个部分恐怕会延审，也就是说把时间给拉长。那主要的目的呢，就是因为现在美中贸易战还在谈，所以呢参议员可能就会把这一个法案当成一个筹码，在双方，也就是说川普跟习近平还没有签下一个确定的协议之前，恐怕这个法案还会放在国会里面好一段时间。好，不过呢中国现在也释出善意了，因为中国的国务院已经下令了，禁止中国企业去逼迫外资强制进行技术转移，这部分看起来也是对美国释出了一点让步。那么现在呢，在整个美中贸易战的风暴中心啊，之前华为不是被美国封杀吗？那华为也公布了他们的财报，看起来很亮眼哦。前三季的营收，我们带您来看，第一季1797亿人民币，第二季来到了4013亿人民币，然后最新一季的财报呢，6018亿人民币，是节节高升啊，而且成长非常多，这个年增率高达了24%，智慧手机的销量甚至也已经超过了1.85亿只。但是为什么任正非恐怕高兴不起来呢？我们来看看原因为何。好，任正非有受访的时候他就说，因为呢现在华为是被美国列入黑名单嘛，那如果时间拉长到3年到5年，恐怕华为就会失去 5G 领导地位。但是呢他也很霸气的讲说，没关系啦，我们华为已经做好了长期抗战的准备，反正我们有钱嘛，扛得起打击。好，但虽然话讲的好像很坦然，实际上华为内部动作也很多。比方说呢，美国籍的工程师跟研发有关的工程师现在陆续被裁撤或者是转调其他单位，因为他们很怕这些美国籍的工程师恐怕会跟美国的情报单位有接触，这会泄密。那美国同一时间呢，现在又对盟友提出警告。好，因为呢德国有说，其实我们不会封杀华为啦，那要合作的话都可以来谈，等于呢就是对华为开绿灯。那美国现在就跟德国说，我的敌人居然是你的朋友，那这样子的话我们恐怕要评估一下彼此之间情资共享情报，似乎也是在撂狠话。好，知识小学堂看完了美中贸易战，接下来看看日韩贸易战。现在双方这一场战已经打了百日了，就在10月11号，刚好100天。那么双方呢也在上周跟美中贸易战一样他们也在上周呢进行了新一轮的一个谈判。那么这个谈判呢实际上是在日内瓦举办，这是 WTO 的总部，这边少了一个字。好，日内瓦进行首轮的磋商，但是失败收场。好，那现在呢双方依旧是各说各话，意见很分歧。日本就有说，我们会对南韩的这个半导体原料进行出货的一些管制，目的呢是要核实，并不是禁运啊，这点还是有不一样的。而且我们为什么要这样做呢？这并不是跟争功的判决有关。好，这个部分是因为他们觉得南韩在管制上一直没有做得很好，所以他们必须要进行出口的核实。但是南韩方面则是重申，他们认为日本是违反了世贸的规范，因为根据世贸的一些规定是说，一个国家不可以以除了国安以外的理由去限制出口的总量。但显然日本就是把货握在手中然后呢迟迟不肯放。好，那这部分呢双方依旧还是在谈，可是呢目前是失败收场。唯一的一个共识就是他们同意
下个月再进行新一轮的谈判。但是在这个谈判来临之前，看起来日韩双方都有机会先行接触。好，因为下个月10月23号或24号这段期间，刚好就是日本天皇要即位的仪式。那南韩这部分呢，会派出总理去进行一个善意的表达，或者说去接洽。那么这个南韩的国务总理呢，叫李洛渊，他的身份也蛮特别的，他曾经担任过日韩议员联盟副会长，所以呢，现在外界就看好他啊，可能呢由他来当一个中间人，或许双方之间有一个转圜的余地。好，那我们就来看看。虽然说现在日本实施了这个管制，目的是要打压南韩的一个可能是原料的进口量，但是呢，我们看到实际上日本的损失比韩国多更多，而且是9倍哦。这个是来自韩国的一个报道，他们发现7、8月通常都是旅游旺季，但是7、8月这个时候，韩国造访日本的人数下滑了27%，大概是87万人。但是比较相反的是，日本人到韩国去玩的人数反而上升10%哦，大概60万人。那算一算，日本的经济损失高达3537亿韩元。好，那换算成台币的话，大概是90亿左右。而这个韩国的部分是399亿人民币的损失，算下来呢，大概是10亿。那除了这个旅游人数的差异之外，我们看到，在很多的地方，韩国人现在都不进日本酒了。这个抵制有多严重呢？9月份日酒销韩只有6000块美金，下滑99.99%，意思就是说这个进口基本上是完全是零成长的。那车子的部分也下滑60%，然后相机啊、药品啊、高尔夫的这些球具啊也下滑至少有50%。但是你说韩国人要抵制日本，是真的抵制吗？不见得哦。我们带您看看啊，很多的南韩人其实非常喜欢日本的衣服品牌，尤其是 Uniqlo。那因为这些人想买可是不敢买，所以呢，他们有一个新的封号叫做害羞日货购买者。想买衣服不敢买怎么办呢？好，火速进去拿了衣服，赶快去结账，然后呢，走出店门的时候把包装 Uniqlo 那个字样全部折起来收进包包里，不要被看到。那更害羞的就是上网购买。因为其实韩国人我们都知道嘛，他们这个民族性很强，看到我们在抵制你却在买，这部分恐怕会引发别人的侧目。好，那这个应该说是假抵制啦，但是真抵制是发生在政界。韩国的执政党政客呢，现在就在带风向哦，说哎，你看啊，日本要举办东京奥运嘛，可是呢，他们很多的场馆，然后包括圣火要起跑的位置，都是在跟核辐射有关的区域，哎，那这样子是不是会让选手置于危险之中呢？就要求大家一起来抵制。我们接下来带您来看看报道。及时带您来关注 Foodpanda， 现在推出一个新的方案哦。他说外带自取享7折，随到随取。可是网友觉得不以为然，因为这样不就等于你先提高售价再打7折，那我直接去店里买不就好了吗？而且如果都要自取，那你们干嘛还要聘用外送员呢？好，至于今年1月底花旗银行爆发了系统大宕机，有上万人的存款交易当天都没有办法入账，而且呢凭空蒸发，把很多客户吓坏。金管会今天做出惩处了，他们认为花旗银行的系统不稳定，内控不足，所以开罚500万。但因为花旗银是累犯，去年也有2起突贼，这3起事件加起来的罚款合计1000万元。好，那接着我们要带您关注的是，我们看到台北市又在打房又出招了。柯文哲现在呢抛出了打囤房的议题，也就是说，如果你的房子是纯自住，那么房屋税呢会降到0.6%。那如果是有一户以上，比方说2户啊、3户，这是才累进税率。但如果你持有到第6户以上，会计出最高4.8%。这对于炒房有没有办法遏止呢？来看专家的看法。
蔡总统先前跟猫咪也疯狂公益协会一起开直播，但事后呢，这个影像却被韩粉恶意抹黑，说你看啊，蔡英文送猫去看医生，还要100个人陪他。好，因为造谣导致脸书粉丝团被关闭，还好63万的猫奴集起的集气，现在终于恢复。在闹分裂吗？前立委杨丽环在脸书开炮，说国民党除了提名很废，让候选人自生自灭一样很废。在高雄国庆升旗典礼上，主持人熊海林公开高喊韩总统加油，违反了行政中立，现在高雄市府说将会开罚。感谢您的收看，我们下课咯，再会。